你是否期待着和享誉亚洲的第一大马场相遇？对我来说，这里是策马扬鞭的自在，万马奔腾的激昂，风吹草低见牛羊的威严，还有少年将军霍去病大败匈奴的英雄气概。风带着阳光的余温，也带着山间的清爽。淮西小镇的长廊就是一个流动的画画，远处层叠的山仿佛在召唤，白色的革履子花海一直延伸到视线落下的地方。白马扬风向上，黄花烟雨江南，时光跨越千年，汉时骠骑将军牧马驻兵的草滩已然成为如今的诗画田园。享受一朵花，一座山，一片草地，诗意栖息在天地间。我是小陈，行色张烈，诚邀你来。